同学们，下面咱继续讲。刚刚呢，咱们就了解了一下什么是 HTTP 协议。来，同学们，我开始出问题了。HTTP 协议这四个字母是什么意思？超文本传输协议。HTTP 协议是基于 TCP 的还是基于 UDP 的？那么基于 TCP 的，是不是意味着是不是它更稳定吧？你用浏览器你去转账的时候，它能用 UDP 吗？那百分之百你打到它，它不敢用啊。TCP 稳定啊，这是为什么要用 TCP 而不用 UDP？ 那么第三个。HTTP 分为两部分，一个是请求的时候叫做 request， 一个的时候 response 叫做应答的时候，没错吧？请求的时候至少有什么？请求的时候至少有什么？至少有第一行的 get， 听懂了吗？那么在这一行的 get 里边，我怎么知道用户请求的是哪一个网址？斜杠后面的东西。那么言外之意思，如果用户在浏览器里边请求的是 IP 地址冒号斜杠下的这么一坨，那么将来在咱们的服务器里边，咱们就会收到，哎，咱们刚刚还看到那坨了，又看不见了，再清空一下子，再来一个。咱们将来是不是在这个地方，是不是就会收到这坨了吧？大家要注意了，此时的 IP 和端口它不会在这个地方出现，是不是会在下面这个 host 里面出现了吧？所以说在这个位置啊，它会有。那么如果我要是什么也不写，我问一个问题，将来你的服务器会收到什么样的请求？我会说会收到什么请求啊？三二一，走。收到什么？看着，是不是收到了最后一个斜杠了？那么也就是说，同学们，其实这就是一个经验，这就是一个道理啊。当咱们打开一个网站的时候，不就是什么www.com， 然后接下来是不是直接回车了吧？也就是说，你从来并没有记住一个网站什么斜杠后面的谁下的等等等等等点 html， 你从来没有这么记过吧？那么也就是说，当咱们去访问一个网址的时候，这个网址最终会就会变成一个 IP， 在这个地方体现出 IP 来，这个地方体现出端口来，那么这个地方体现出将来用户访问的东西来。如果用户什么也没写，即后边什么也没有，就只有一个网址，只有一个 IP， 那么将来咱们的这个地方就会只有什么呢？咱们的这个地方就只有一个斜杠，这么说理解了吧？那么也就是说，同学们，其实啊，斜杠是不是相当于意味着浏览器访问的是一个主页呀？我访问一个网站的时候，从来没写什么什么的 HTTP， 那这就是主页，即服务器收到只有一个斜杠的时候，这是主页。如果你请求的是一个 index 的 HTML， 那么将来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收到 index 的 HTML？没错， HTTP 协议标记的浏览器向服务器发的这个请求的协议版本 1.1 版本。那么浏览服务器回过来的 HTTP 1.1 是表示服务器给浏览器回送的数据使用的 HTTP 是 1.1 版本。这么说能理解了吧？OK， 这是 1.1 版本。一般情况下今天基本上都是 1.1。很多年之前呢确确实实是 1.0。有的时候是 1.0。 那么有人说，东刚，那么今天我拿着我的浏览器去访问很多年之前的那个网站，还能不能成功呢？还可以成功。那么此时只不过服务器给你回过来这个地方就不是 1.1 了，是 1.0， 听懂了吗？那么这个时候就很尴尬了，我向服务器要的时候我是给他传了 1.1， 如果那个服务器支持 1.1 的解析，那么他可以知道咱们到底想要请求的是什么，对吧？那么服务器如果给他们回过来数据的时候是按照 1.0 回的，那么我的浏览器是否能够正确的显示页面，就看浏览器是否支持 HTTP 协议的 1.0 版本。这么说理解了吗？浏览器如果支持 1.0 1.1 1.几，假如说以后的 2.0 它都支持，你甭管服务器是什么协议发过来的数据我都支持的话，就都可以解析，一般今天都是 1.1， 能理解我意思了吧？200表示网站这个数据有内容， OK 呢表示可以成功。好了可以成功。好的吗？请求必须至少有这个，应答必须至少有这个，还有什么东西啊？一般空行之后是不是接下来写上一个数据了吧？即如果你要是在这个数据里边写上一个正确的一个页面的内容，那么将来浏览器就看着这个页面。如果你给它回送过来的数据里边只有一句话，或者是只有一个嘿嘿或者是哈哈这种东西，那么浏览器里边是不是只会显示嘿嘿哈哈了吧？不会显示一个漂亮的页面。言外之意是什么？当咱们用浏览器能够看到一个很漂亮的网站的时候，网址的网页的时候，实际上是意味着什么呀？对方发过来的数据是不是很复杂呀？把这个复杂的数据浏览器给它渲染一下的，接下来你就用户就看这个页面，
基本上就是这个过程啊，这个过程。好的吗 ？HTTP 协议啊，刚刚的这几个问题呢，我给大家也稍微问了一下，也总结了一下的。那么接下来咱要进入到下一块知识，干什么呢？既然你已经研究完了这个 HTTP 协议的请求和发送过程，大体上是不是咱们大家都懂了吧？把这个大体过程弄懂了就行了啊，不要去死记硬背，不用背，了解就行。因为这实际开发就是去什么呢？查一些开发文档就行了。但是大体过程同学们必须得懂，听懂了吗？那问题是接下来很尴尬啊，应该不是，当然不是尴尬啊，怎么的呢？一个需求是，我接下来想要做一个，我做一个什么？注意听，刚刚不是咱们借助的这个东西是不是充当服务器吧？请问 TCP 的服务器你会写吧？会吧？我接下来的一个需求是这样的，用 Python 写一个 TCP 的服务器，然后让你的浏览器不再请求这个了，而是请求谁呢？请求你 Python 写的那个程序充当那个服务器。这么说理解了吧？你不管你请求的是哪一个网址，举个例子，我请求的是127.0.0.1冒号不是端口吗？8080斜杠 a.html.html， 将来返回的是固定的。你请求的 b.html 返回的是固定的 html。如果你请求的是 index 的 html， 返回的都是固定的。听懂我意思了吗？记，我接下来的需求，简单来说，用 Python 写一个 PR 文件，这个 PR 文件里边做一个 TCP 的服务器。等待客户端的链接，等待客户端的发的请求。那么你用 Python 写的这个程序要做一件事情，甭管浏览器给你发过去的请求它请求什么页面，你最终只给它一个简单的，咱那会看到那个哈哈那个页面都可以。这么说理解了吧？实现这个过程。而且有一点，服务器既然真正的充当服务器，那么大家要明白一点，服务器不是说想关就关的，你懂我意思了吧？百度它哪能天天想关就关呢？不能关。言外之意什么呢？你写的这个 Python 程序，来一个用户他就为这个用户服务，来一个用户这个用户服务，来一个用户为这个用户服务，听懂我意思了吗？也就是说你应该把那个 accept 是不是前面用 while 处给它套起来啊？来一个请求处理一个，来一个请求处理一个，最终做的一个最简单版本的一个服务器。要求说完了，同学们，真正在开发的时候呢，它就是这样的。老大，你的老大一般的，比方说技术总监，或者说呢搞 Python 的那个有很多经验的人啊，一般都是你的老大。老大往往给小弟安排任务。举个例子，我假如说是你们老大的话，我刚刚就给你们安排了个任务。如果是你，同学们，你设身处地的想一想，你接下来会怎么做这个事情？我只先说一下流程。老大给了一个小弟一个新的任务之后，小弟绝对不能上去写代码，写代码的后果只有重构。懂我意思吗？只有重写，直白一点讲，上来先写代码的人到最后一定很痛苦。那一般的过程是什么呢？先花点时间理一理接下来应该怎么做，理完之后接下来才尝试的写代码。听懂我意思了吗？也就是说先理解思路，自己模拟，自己讨论讨论是不是应该这么做，接下来才写代码。 OK， 话都说到这个点了，言外之意就是同学们，接下来你花5分钟的时间理一下，然后接下来再开始写一写这个程序。听懂我意思了吗？先5分钟不要忙着写代码，别想，写了也没有用，先想一想应该怎么做，然后接下来尝试再开始写，好吧？来，给大家10分钟，10分钟之后呢，我就开始带着咱们大家咱们去写一下啊，开始啊。